全球传染病监测网络 PREMET 认为，有一种不明的呼吸道疾病肺炎正在广泛爆发。北京一家医院一名儿科大夫染疫了，他对记者说：“这波感染没有有效的药物，我把能治疗支原体肺炎的药都吃了一遍，也没有效果，所以我怀疑这不是支原体肺炎。”北京市民用超级严重来形容这次的疫情，有很多儿童反复感染，同时家长和教师也被传染。孩子的症状主要是咳嗽、发烧，4、5千人拥挤在密闭的空间里。凌晨还有2000多名的患儿在候诊中。这波不明肺炎为何大量发生在儿童身上？民众该如何做？请收看我们的直播节目，连结放在视频下面评论区。